Hello，我江江，我今天来改装这台丁卡小丑，它是一台赛车，Better than she came护in, 具that's for改sure. 造版的话是5万块，刹车35000，Stops on a dime, 保险杆，seriously. 客制化的是长这样子哎，定风翼，哦，碳纤定风翼，当然是要有颜色的啊，Looking这样sharp. 我放涂装的话，它就会比较好看。然后保险杆，喷漆的碳纤维的，选这个喷漆好了。Now that's a custom job. 那引擎的部分呢、啊，升级到满，25000，那它接近快满格的加速了。那排气管的部分呢、啊，有圆形、椭圆形的，隔音赛车型，就选赛车型的吧。Sounds like power. 车灯，那套件，套件我就随便选，选个颜色。喷漆哦，喷漆我看看，主色调有哪些好了。哦，黑色，黑色也不赖，黑色配红色。那副色调的，它是哪里？后照镜的颜色，我看一下它有没有涂装好了。我先改一个防滚架。哦，防滚架跟那个赛车机改装。车顶，还有百叶窗的。它的车群有客制化。跑车型，然后碳纤车群，我改这个跑线跑车型车群好了。You got great taste. 那导流板，导流板，哦，加式尾翼，哇，GT 的尾翼好大哦，来个加式尾翼好了。悬吊系统，竞速级的，That'll go ruining my 变work 速 playing 箱，backseat twister. 涡轮，哇。加速已经是满格嘞，啊，车轮类型，这我就先不改了。轮胎款式没有办法改，强化胎，They won't shoot these out. 烧胎烟雾就改红色吧。车窗，那我还是改一下我的喷漆好了。这次我就给它选个红，哎，黑色。啊，我最喜欢红那个红黑色。走喽！来看一下它内装，哇，跟一般的跑车差不多啊。哇，哦。